刚刚是这个批次改名称哈，那现在我们来批次加框上去哈。那批次加框上去，这个是把这个资料夹里面的照片，好，这资料夹里面这些照片哈，我们要加一个外框上去。好，那加一个外框这么多张，一张张改要改那么多次，我们用批次加外框的功能，一次把它套上去比较快速哈。那原始档案这留着，我不要加这个。如果反悔的话，至少这还有还在啊哈，所以就是保留原始档，然后复制一份到这边来，好，所以才建一个资料夹叫批次加外框的资料夹哈。那我们开这个 Photocap 这个功能，好，然后一样在批次功能这边哈，或上面这个功能这里批次加外框，哎，这个功能打开哈。那一样第一步骤你就是要把照片放进来，所以左边这里有个载入影像，哎。好，我们找桌面上，好，0320这个照片是在这个批次变更档名里面嘛，哈，好，打开来，好，按继续，好，继续，好，那这些全部都要放进来啊，你就按这个52张哈，加入所有照片，好，52张都要加入吗？好，是，好，然后按下 OK， 好，这第一步骤哈，你要先把照片放进来。好，所以从载入影像先把那些照片全部放进来哈。好，来先设定一下。